俺家我看都别着这不起来着，赶紧起来，哎。哦，那吃不啥日子，人家飞回去好。多少不了。哎，这大半夜子出他啥这个基本上就日光没飞出啊。把那黑了牙疼了，就是什么飞出来，早也起来转点去。喊来那不会飞。哎呀，太难，一把给休吃，可别休息了呗。你下地干么的干了别的呀？知道。可因为你们牙疼过吗？牙疼不是比那疼起来真有名分，我说起来听，感冒了嘛啥么之后，如果牙疼了去，从那滚给你吃饭了面面是苦给的。就打给了个鸡蛋吧。不了。那吃肯定给你看好。吃的是饭不那个。人家说那个就疼的在烧火菜花怎么下不去了？你提前跟我讲不着，肩疼和床底腿疼端着不着。哪里都交接了几个，拿这里给。你吃了我俩看着这等出来的好。哦。原来看出去爸妈是赚了吧，害怕了呗。没会这边那是看好，你给你感冒了疼的，家里搁这个吃面的。俺才原来看出了嘛，原来穿挂个花呀，人都没好，好发着。那是爸爸看这里看，家里看或者很不正常嘛，那也看这里看这个。啊，你这牙疼也不是个病呗，这个看着好发家。你没疼过2块，你牙疼了4个哎。那现在了到底为了过的呀，这俩。那你看这家这个，对面这家这个，现在这个就是买的。你看这个字大的呢。好，基本现在对面了啦。哎呀，回家洗条头发了。管什么个洗条头发的？开个牙子几十块钱，开了好几。哎呦，人多转。你好，开个牙，我这下子牙疼着。这2天家吃个饼子嘛，那早都看出来。对的哦。行。而且这2天吃个屁股啊，弄错在地疼的，哎，昨晚上日本下午飞出着，感冒了吗？还是啥？检查日管啊？你看日管着？可能感冒了点了，消耗的分。我身体比较大啊。我说平时看看你这个牙齿真是大。说你那个不就是牙龈一点发炎，其实的话就是你那个，可是就是做小保健噻，洗牙口的噻。我做啥出来的嘛，对吧？日管出来的就是你牙根这些或者这个些，牙齿啊、指甲肌这些都可是洗掉。刚这么可怕呀，看好看了。这不和牙龈发现了哦。哎，对，考虑就是说你这个保健的这吃个牙呀，稍微有一些。这可是什么？可是。你一天发炎的，我看怎么早眼看懂了，看来看懂。看之前人家没骗我害怕着着。这师傅都把腿他妹都疼了吗？疼了吗？10个牙子被他弄疼嘛，你这害怕着？你拔牙咱没害怕着，把你洗牙子害怕着。洗牙子。这是洗牙啊。比较大对。牙齿给你先吧。你摸。老汉，男子们可牙，你这牙如果坏的嘛没了不吧？啊，我是原来去找手里边，是个从这里边。哦，刷牙还牙是个不要里边。要这样子这个后面丢了3个牙呀，这个牙滴丢了，比较累累。家家不知活动么？不知。这天吃了日光，我这打个尿个不要去搞肉的。哦，要吃天上不走去啊。哦。见过。这最后就选到这里边。那我还可以去收入处理是吧？哦，对。我这叫2000里边。哦，那一片是多北海。2000里啊，那就是这地方的将来我没有钱了。好了，那就行了。快去干菜了哦。都吃过饭了，我有好别拿哦。你看个老汉高兴着。
检查出来就好了啊。我有时候就被牙不是多了啊，这个鸡。这个年差不多你高铁能够吃了，你就牙啊，牙洗完后可以吃好个星期之内，牙齿会应该牙也是正常的啊，1个星期。注意通过铁酸、铁片、铁泡、铁冷这种死保持啊。我有时快10还是比牙这个，那些牙口了的些是可没一点了，好了，谢谢大夫啊。非吃么这么多家的跟你说哦，你看这些牙假牙，热一点哦。那爸爸这样家就家里就做的方便。你走开这样，你看一下着。点关注不迷路。